哎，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酷酷喵。那我们现在准备进入游戏第二阶段的测试环节。那本次测试的是第一人称射击游戏啊。那游戏名称是《现代战争2》。那这款游戏呢，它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它有自带挑战模式。那对于酷酷喵经常测试游戏周边来说，是个非常方便的游戏啊。那我们这次依然选择的是老兵困难难度的挑战模式哦，来测试这款键盘它在跑位以及定位上面来说是怎么样一个操纵体验呢？第一人称游戏对于键盘的反应是需要更加直观而准确的。那我们现在看看，红轴键盘给我们带来的手感到底是如何？
好，我们完成了这一次的老兵难度挑战模式。它这款键盘按压的感觉是比较轻松省力的，但它会稍微有一点点的粘滞感，这也是从青轴键盘转换成红轴键盘稍微有点的不适感啊。那尽管这样，它依然是一款按压很舒适，然后噪音很小的机械式键盘。好，那我们的游戏测试就到这边，感谢你的收看。